一年一度的亲子艺术节又来了。今年是以“阳光一起来”为主题，嘛第一届推出着线顶的舞台剧，用班级的介绍，就会当你的厝轻松看戏兼顾防疫。往这边，香蕉，甜花椒。伫咧探长和果子阿嬷伫咧地下顶带动跳舞，宣布一年一摆亲子艺术节正式开始。今年的活动会在5月21日开始巡回了5个地方的这个社区。今年亲子艺术节活动由如果儿童剧团带队推出4场室内剧场、8场户外剧场和5场戏剧的社区巡演。另外嘛头一摆推出线顶的舞台戏剧，让大家伫咧厝内就当看戏兼顾防疫。可以看到很好玩的音乐剧以外，还可以认识很多新的成语哦。2022亲子艺术节活动为5月2日办到8月7日，文化局嘛呼吁大家会当伫咧拜六礼拜休假，带囡仔同齐出去佚佗，感受儿童戏剧的魅力。有事没事赶紧转开华视，还没有订阅华视的 YouTube 频道吗？赶紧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我们华视 YouTube 见。